老地方神奈川，遇见一家五口的竹泽家。太太小香年纪轻轻生了一男两女，大儿子小司，剩下两个双胞胎妹妹大夏和小夏。竹泽是专门送液化气上门的师傅，每天努力干活，争取多送一点，毕竟还要养活一家五口。盖房的地方在樱花路上，房子看起来没什么问题，竹泽决定拆掉重建。两夫妻结婚前花3280万日元买来爱的小屋，主持人渡边觉得还不赖，感觉不需要重建，但竹泽却说里面很糟糕，会漏水。小夏说自己就喜欢漏水，拆台小能手。走进去是宽敞的客厅，拉开窗帘就是大马路，窗户的位置很尴尬，重点是看不见樱花，明明家门口就有一棵，只能睁眼干着急。房子漏水的地方墙皮脱落，师傅翻修完继续漏，门框已经完全烂掉，掀开遮羞布全是腐坏的木头，不管怎么翻修都没用。餐厅完全没有阳光，吃饭全部搬到客厅，来来回回还有掉菜的经验，做饭看不见孩子，太太也很担心。二楼的主卧虽然有窗，但靠近马路灰尘很大，就用一块白帘遮住。太太希望厨房和客厅能亮一点，竹泽希望下雨天孩子能在家里到处跑。说完两个女儿就掩饰起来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跑两步小夏就摔倒在地，委屈巴巴的从地上爬起来。下一个倒霉的是主持人渡边，大人走路都会被绊倒，这个客厅确实不安全，再问问他俩想要什么具体的东西。竹泽说想要个滑梯，他要早上起床就从卧室滑到客厅，弥补一下他的童年。新年开始拆家，开来大挖机，用夹子自助拆房，属于家多少拆多少，一直拆了11天，连带地基拆干净，竹泽家夷为平地。拆完后缩减面积，最大能盖22平，西北侧是民宅，东南侧日照充足，旧房是一手好牌打得稀烂，一家人搬到隔壁的公寓里暂住。负责改造的小山本专业出生，盖房擅长用钢管，他预备打造出一个忍者机关，大人小孩一起玩。模型是一座三层建筑，既能保障隐私又能欣赏樱花，内部是带有滑梯的忍者屋。房子开工先挖地基，大儿子小司每天放学监督。土建部分花了16天，地基牢牢撑住与邻居的交界处，模板拆掉后准备上梁。竹泽牵着两个女儿来看热闹，看完都不想走，最后用赛跑把女儿骗走。第二年樱花盛开，这是竹泽家错过了十几年的樱花，今年继续错过，一直等到四月工地才送来地基。专门防白蚁的木头带有无数个小孔，小孔里注入杀虫剂，从根源防白蚁。工头一个人贴好防水，马上就是上梁仪式。天气预报说不会下雨，然后那天就下雨，上梁仪式只能等雨结束，但工头不想改期，因为他出门看过黄历。第二天上梁是大凶日，几个人大吵一架，摄影小哥只能暂时关掉摄影机，吵完原地解散。木工师傅悄悄回到现场，上了一根柱子，祈求平安。一家人提前举行上梁仪式，四周撒上盐和米，祈祷工程顺利进行。第二天上梁 buff 加成，一小时就上完一层，接下来是巨大主梁，几个人没商量好，400斤的梁架在空中折腾了半天，接着是一根根相同的主梁，八个工人齐上阵，多出的部分作为阳台的地基。这块是竹泽家观赏樱花的场地，下方没有多余的遮挡，作为停车空间使用，只要阳台底下不加柱子，阳台的面积就不会减少。小山的课外读物应该是罗翔说刑法。二楼的部分逐渐完成，一家五口来看房，小夏跑过来摔了一跤，躲在太太怀里哭，一家人都很满意这个阳台。就这么看到了傍晚，等工人下班，他们戴上安全帽就进去举行寒酸的庆祝仪式。一家人进屋观赏，看见主梁这么宽大粗壮，太太也很安心。第三天整栋房梁安装完成，到了室内装修的时候，一家人先挑选对日本人最重要的浴室，看了很多款实体店，竹泽还是喜欢昨晚他网购收藏的，躺着洗澡还能看电视，他能洗半小时，孩子们也能在边上排排坐，泡完一个下一个，不用一个个去抓。他还想要从天而降的蓬头，彻底解放双手，最好要有个三温暖。太太表示不需要那种长霉菌的东西，让他自己去洗脚城享受。考虑许久，他还想在门边开窗看星星，又看电视又看星星。太太遏制了他不切实际的想法。工地开始做墙壁，按照图纸阳台的墙壁是斜的，最高处挡住浴室，边上做成矮墙不会挡住樱花，抬高设计方便晒衣服。二楼是客餐厨一体的空间，能看见室内滑梯的一角。地板选用胡桃木，用作家具的高级地板，地板采用人字拖拼法，工人穿了拖鞋一辈子，没拼过这种地板，拿钉枪的手都抖了抖，一共1500片，差一毫米都不行。现在他就想撒手不干，边铺边抱怨，在一片叹息声中，一早上才铺了个 W， 这工地是铺不完了，工人心态爆炸。第二天更辛苦，铺到边边还得裁剪，多一点好说，少一点就完蛋。木工一点点调整，他40年的招牌不能被这玩意给砸了，以后竹泽家可以炫耀这个地板。刚说完这家人就来了，这地板太漂亮了，就是费工人。大儿子想去楼上看看，上方有一个 L 型的阁楼，很深很宽敞，又不小男孩的神气。
三楼是全家人各自的房间，从三楼向外能看见神奈川的风景，连和对面的樱花都能看清。二楼避开道路，重新开了大窗户，每天都有好心情。最有趣的还是这条滑梯，能从三楼直接滑到二楼，虽然现在还是个洞。此时木工师傅还在骂骂咧咧铺地板，骂了十天终于做完了，地板相当漂亮。大儿子小司放学又来工地监工了，木工的弟弟正在做滑梯，比地板更难做的是滑梯的转角，真是坑弟弟的哥哥。这里的工人也是第一次做，建筑师小山终于来了，楼梯的做法敲定，师傅明白但没完全明白，还是那句话，怎么做？两兄弟摸索前进，拐弯的地方落差很大，这两块要连起来相当困难。经过这样那样的尝试，滑梯选用更薄的木板，更好变形，滑梯终于完成了，监工看了也很满意。接着木工又开始在墙上铺人字地板，作为房间的点缀，又被折磨一番。二楼的浴室安了进来，配备竹泽的15寸液晶电视，边上是能坐三个孩子的长椅，浴室开门能乘凉，勉强能看见樱花。滑梯铺上水上乐园同款材料，一路通畅无阻，接缝处安上树枝填满缝隙，滑下来也不会勾到衣服，再上一层玻璃纤维增加强度，最后涂上厚厚的白漆，再研磨光滑，表面凹凸不平的地方就消失了。现在连师傅站在上面都会滑下来，细心的师傅拿着小刀修整上面的小凸起，毕竟是要给孩子们使用，讲究一个干净卫生。师傅不受控制的下滑，一个接一个往下掉，最后是建筑师小山自己，他也要玩一把，对他来说速度太快了，老人家遭不住，本来打算改一改速度，没想到竹泽的好大先滑一步，正好符合他男孩的性子，立马带上两个妹妹过来一起体验，三个小孩上上下下把滑梯蹭得一干二净，不一会就满头大汗，带娃的时间都省了。三楼做了一间挑高的玩具屋，这块钉上木板，做成五颜六色的攀岩墙，对家里的三个孩子来说正正好，以后爬上去然后立马滑下来。竹泽在意的当然是浴缸，衣服不脱先坐进去，小孩躺进去能泡到头。工程进入尾声，工人将家具一件件徒手搬上楼，里面是厨房配电，现在的厨房正对楼梯，看着孩子们玩耍他也会很放心，窗外也能一眼看见樱花树。厨房内侧是一间食物储藏室，厨房后面是更衣室兼洗衣机，专治衣服乱丢的先生，洗完就开门到阳台直接晾晒，橱柜顺滑到底，没有噪音，门上没有把手，闭合处做成斜的，能直接拉开，收纳空间相当大。最后是阳台的地板和一楼的车库卷帘门，在樱花盛开的季节一同参观竹泽家。房子外观时髦，白城搭配，以前是地基垫高的二层建筑，削平后变成三层小楼，樱花就近在眼前，外边能停一辆车，里面也能停一辆，车库放有脚踏车和电动车充电器，电动汽车还没买。推开玄关门，右手边是鞋子收纳间，里头摆着竹泽20年前做 DJ 时的设备，送液化气的师傅以前竟然是个摇滚青年。竹泽偶尔坐在这里怀念青春，上到二楼一眼望见阳台的樱花，一家人沉醉在四月，脚底的地板古典漂亮，一直延伸到楼梯上。客厅摆着黑色的沙发和大电视，阳台没有窗帘，开放式空间，风景绝佳，离树太近就会担心有虫跑进来。孩子们每天都在家里滑滑梯，来家里玩的小朋友都很羡慕。太太的开放式厨房干净整洁，收拾得井井有条，能一块陪孩子长大就是她最幸福的时光。水龙头带有感应器，清洗起来很便利，水管能自动搅碎风干厨余垃圾，相当方便。后面是竹泽梦想中的浴室，他每次就泡半身，咱也不知道剩下一半是留明天泡还是咋了。在这洗澡还是看樱花，懂事的大儿子已经开始自己洗澡。攀岩墙就在厨房和楼梯中间，大人爬脚会痛，主持人渡边不信爬到一半受不了变成一只青蛙，中间还留有一个狗洞，小孩正好钻进去。三楼是一家人的卧室，两个女儿的房间相当宽敞，以后隔开也很方便，窗户都招樱花开着。夫妻俩的房间也藏有机关，衣帽间里面有一个洞，底下是一个储藏室，这里是二楼的阁楼，也是那面攀岩墙中间的小洞，内部能收纳很多东西，全家一块进来都不成问题。这里放了几百本漫画书，真是偷懒的好地方。剩下一间是大儿子的卧室，看上去很小，壁纸是蓝色的，开门就是滑梯，以后能邀请很多小朋友来家里玩。渡边心里有些恐惧，滑下去撞到老腰，竹泽想这个滑梯就传给孙子玩，孩子们能自由的在这里玩耍。阿怪小时候都是去公园，总计改造花费5800万日元，小300万人民币，突然就没那么想玩滑梯。